我常收到了好几位小鱼的来信，常常都是在问我说有关于音效这件事情，这个音效要去哪边下载，或者是我能不能送它呢？亲爱的小鱼啊，我很想把我的音效送给你。 但是我觉得天底下呢，没有任何一件事情是不劳而获的哦。所以我想要教你一个方法，就是你可以在网络上面可以找到很多不错的音效。最后呢，我再把我的音效送给你，如何？在影片的下方呢，有2个网址的连结，第一个呢叫做 ibit.org。 那第2个呢，它叫做 freesong.org， 都一样。那这2个网站呢，就可以让你呢去下载所谓的音乐跟音效哦。Check it out， 这个呢就是 freesong 的 org 的网站，你可以在这个地方呢搜寻一些你想要的音乐。那它只能够支援英文，所以你可能用 Google 翻译把它呢打上去。那底下这边呢，你就可以按预览，你会听到像这样子的音乐。 那怎么下载呢？很简单，点进去。当你点进去之后呢，在旁边就会有一个 login， 然后 download， 请你呢去申请它的一个 member 的账号，这样子呢就可以立刻下载这个音乐哦。在 ibit 这个网站呢也是一样，你可以在这个地方听这首音乐。当你想要下载的时候啊，只要点击在上面的一个 download 的按钮就可以了。 在右手边这里点它，点击这边，按右键，按右键，另存为新档，这样你就可以存在你的桌面上喽。那你要如何下载我的音效呢？方法也很简单哦 ，Check it out！ 在影片下面呢，你会看到这个网页，只要在这边点击下载，填入你的 email 呢，你就立刻收到我的音效喽。 因为这是我送给你的小鱼，所以你不可以拿去卖钱，好吗？打勾勾。这个影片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呢，记得要给我一个订阅哦，或者是按赞。OK， 在手机上面观看的人呢，这个方法是没有办法在手机上面用的，所以记得要用电脑下载。那你如果用手机观看的话，也在下面给我一个订阅吧。在旁边这个地方，还有一个我想要推荐给你看的下一部影片哦。 那在下方啊，还有一个我想要送给你的免费教学。如果你觉得这些音效很受用的话，可不可以帮我分享给你的朋友呢？我是 Fish， 我们在下个影片见喽，拜拜。